给你吃鸡腿，还有可乐，3品套餐。这咱这好的，这有啥事？那几个闺女在屋都当家，以后在屋里家能不能叫我当？你有脑子能当家？我咋会当不了？那是这，我给你出个题，你答对了，咱我奖励他。可以。地上有一张10块的，有一张1块的，你捡哪张？10块。那1块要么不是钱。这个不算，重出一个。地上有一张20的，有一张30的，你捡哪张？两个捡。你捡过一张30的，你有脑子能当个家？疼。你就走这麻酱面皮还挺好吃的。这不是我走的，这是我在视频下方小黄车买的。你在外面吃这一份60块钱，这才1块多。我发现你还挺会过日子的。你慢慢吃，我取个东西。不用当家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呢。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就像手心里握不住的沙，喝下了最烈的酒。对，以后在我家里当，钱你管。幸福来得太突然了。老公，咱俩换你吃我的。换。一换呀，你吃我的。换，你赶紧吃。你把我脸放芥末。我看见你放芥末了，赶紧吃。这就是哎呦我的妈！你给你钱，一个给你100。那行。香肠这么小，100不划算。换个鸡腿行吗？可以。来，扫码。你急啥等我吃完了吗？那你赶紧吃。我吃葱面皮。你坐在那边想什么？这不是我做的，这是咱下场小黄人买的，一包才1块多，他可以泡5分钟就能吃。走，想吃自己买去。
你吃完了？吃完了。吃完掏钱。多少钱？厂的钱吗？厂子又没吃。那有鸡腿钱吗？鸡腿是我用厂还的。吃饭了。来了。你今天吃甲鱼排骨面？甲鱼排骨面，这门门是个甲鱼，还甲鱼排骨面。给甲鱼排骨面你吃，我吃麻酱面皮儿。那你吃甲鱼排骨面吗？你先吃，你吃完我再吃。还想用甲鱼骗我？那你就慢慢看着我吃。家人们喜欢吃麻酱面皮的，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，1箱20包，1包才1块多，开水冲泡5分钟即可食用。我吃完了，你赶紧吃你的甲鱼排骨面。还真有排骨。给你吃又不吃。Hello, it's me. 你拿来鸡腿？咋？你想吃？我不吃。嘚瑟啥？我盆里边也有鸡腿，宝鸡岐山擀面皮，可蒸可煮，香辣可口。现在下单拍1发5，再送3包，到手8包，1包才3块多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我这里也有鸡腿，等我的鸡腿拿出来，看你还嘚瑟不嘚瑟。你这我的鸡腿，这是我的，你谁鸡腿吃？一个人。